馒头，馒头，在哪儿叫呢？馒头，干啥呀你俩？啊？啥叫滚蛋呢？你敢让我滚蛋？你是不是想死了呀，大黑？你天天搂着他睡了啥呀？他都不想跟你睡。馒头，哎呦，回去了，出来了，过来，馒头，耶，彤彤，咋的了？又被大黑捉住了？哎呀，把我们放开吧，馒头。可把我们急的，馒头，彤彤，他不想跟你睡，你干啥呀？大黑是不是又喝酒了？你，好了，馒头过来。你干啥呀？大黑，你看又把他急的。不想跟你睡啊，馒头，过来，乖，彤彤，馒头，你陪我睡一觉，你咋的？哎呀，他不想跟你睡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我一开空调，你把它放开，馒头，彤彤。馒头，过来，乖，他不搭理他，过来，来，快点，馒头，过来，馒头，过来，馒头，快过来呀，快点，过来，来。过来，你可以把我们气的。没你委屈，不想跟你睡。馒头，还能过来，快点，你过来呀。馒头心想着，我也想过来呀，但是我逃不掉啊。把我们急的，彤彤，馒头，过来，快点啊，馒头，快点，我走了，你不让我走啊？那你过来呀，快点，你看他不让我走。我不走，我走啦！啊，你再不过来我就走啦！啊，不让我走啊，乖乖！哎呀，我不让我走啊！哎，你看见没有？他不让我走，我一走他就哭。我委屈吗？我帮帮你，快点！拜拜。不叫了。那你把他放开呗！你看他也不让我走，你赶紧把他放开，快点！我一走他还叫，你赶紧吧，我放开。可以放开，马上快跑，哎呦，我太可怜了，乖乖，太可怜了。